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学习导读。那在导读之前，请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成静音，感恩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1遍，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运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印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至于止离苦轮。26手一，武器朝元以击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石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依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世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精明神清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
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第2遍，济世群生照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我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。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一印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邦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尽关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至于止离苦轮。26时手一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。济人醒世归一安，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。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。理正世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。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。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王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无边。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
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木，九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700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弟子杨玄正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
回向于父母，回向回于向于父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母，回向于回子女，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恳辞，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弥勒师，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南海佛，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济公活佛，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月慧菩萨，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慈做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世世所所至至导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圣圣慈慈昭昭格格采纳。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当来来下下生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大德后学学习导读完毕，谢谢大家一起诵经回向，师姐老爸，谢谢点传师，感恩啊，感恩全贤慈再悲啊，见，晚安。感恩全贤慈悲，很优秀的全贤老人，感恩哦，感恩给点传师慈悲啊，感恩后前人慈悲，感恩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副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刘讲师晚安，三领任晚安啊，前贤们晚安。